我叫董桂军，今年64岁了。我和老伴就是在拍一部关于野生的濒危鸟类大宝的纪录片。大宝是一种已经快到了灭亡这个临界点的这么一种非常珍惜的濒危的野生鸟类。我们现在接触和拍摄的这个东方亚种现在在世界范围内也不到800只了。大宝特别稀少，所以说我们觉得有义务也有责任，必须要把它记录好，让人人都知道，都关爱它，都保护它。嗯，太美了，呼吸。这些年都有一个遗憾，就是大宝的交配过程一直没有拍到。再次出去再碰碰运气。It's 9 o'clock on the 23rd of March 2017. Dong Guijun and his wife set off from Ulan Haute to the Tumuji National Nature Reserve, 140 kilometers away. This is the 65th time they're going there to take pictures. This beautiful bird habitat on the border of Inner Mongolia and Jilin Province is the Tumuji National Nature Reserve. More than 200 kinds of birds live on this vast grassland. Every March, more than 100,000 birds migrate here from their wintering grounds in the south. The Great Bustard is one of them. These birds travel 1,600 kilometers from the Yellow River Delta to the Tumuji grasslands where they will breed. Dong and his wife have been coming to Tumuji at this time every year for the past 12 years. 2003年，那时候用照相机认识的大宝，后来觉得平面呢信息量不够。从2005年开始，我就拿起了摄像机，开始拍大宝的动态。有了摄像机以后，设备比较多，他自己在野外拿不了，我就陪同他一起到野外了。每到周六周日，我们都去野外拍一些风光啊、自然生态，把这些都记录下来。不行了，这是出不去了。At this time of the year, the temperature on the Tumuji grassland can go above 10 degrees Celsius during the day, and this leaves traps like this all over the thawed wetlands. Soon after entering the reserve, their vehicle gets stuck in the mud. Dong Guijun's trip has not started off well.这个我再试试，对，再试试，行吗？来，干。不过可挺深的。再往后来点，看能不能行。再用劲。It looks like it'll be impossible for the jeep to get out of the mire by itself. They will have to call another vehicle for rescue. 再稍微往后再来点。这车这个牵引力不行。那啥？还没有6号线，要有8号线。因为天已经渐渐的暗下来了，哎，当天就想看见大宝。哎呀，大宝。
很着急。后来这个用扳子别上，弄了老半天才把这个车连上。手上就是折就折呗。啊，就折。车转是除了费劲。After a three-hour delay, they set off once again and finally arrive at the great bustard's habitat before it gets dark. 看，没有，没看见。看到了吗？头两天我还看着在这儿呢，那今天怎么没有了呢？上哪儿去了呢？再观察，再看，好好看看吧，再找找。这个东西，它也是隐蔽性也很强的，都。那你就那样，保站长，你忙你的，你忙你的。完了，我们两个再观察观察，再找一找，那行吧？行，再找找吧。嗯，我反正我头几天看就在这儿。行，我们再观察观察。有点时间吧。行啊，嗯。行，那好，那我们先回去了，我先忙别的。行，你先忙啊。嗯，那你先搁这儿，你先忙。嗯。Unwilling to give up, the old couple set out on foot into the grassland in search of the great bustard. Night falls, and still nothing. Dungwejun doesn't sleep well due to the first day's problems.Despite this, at dawn, he and his wife set off again. Hopefully, they'll have more luck today. These two people in their 60s are carrying more than 15 kilos of photographic equipment.Today, they're preparing to search about 900 square kilometers of grassland. A tough challenge for anyone. So, 有时候我们抱着设备，扛着三脚架在草原上走，走出很远很远了，回头找车都找不着了。当时的时候呢，是这个我的老伴儿呢，但是也惦记着身体啊，在野外啊。这个自己开着车，他很不放心，开始陪伴着我，照顾着我。现在就不是了，现在就是我的搭档，是我离不开的搭档。整个后勤这些东西都是我准备，吃喝呀、洗洗涮涮呐、设备充电呐什么的，几乎都是我的。前期没到。哎，你看那块有一个、那个是不是？你看，就我手的方向，你用这个看一下。来，这个我看。我手的方向一直往右看，是吧？对。以往的经验应该能看到，今天是什么情况？一个都没有看到。哎呀，当时我们就是心里焦急，特别着急。Dongguejun and his wife search for 2 days on the grassland, but find nothing. On the third day, they discover something that shocks them.突然看见了一堆大宝的羽毛，当时我们心里一沉，这是什么情况？这是狐狸吞的，这是肯定是的，狐狸把大宝吃了，肯定是不用解释。这一下我和我老伴就明白了，这些天找不着大宝，这闹了半天，这是狐狸在这作怪啊。那会儿狐狸经常活动，那大宝肯定不敢在这个地方待着呀。肯定是，来，你把架给我记录一下。After 3 days of searching the grassland, Dongguejun's first picture is a pile of great bustard feathers. It reminds him of an experience he had last year.
我和老伴儿我们俩一直在守一个雌性的大宝，在孵卵，守了20多天嘛。有一只蛋，它已经到壳了。然后老董说呢，那个天太晚了，它今天晚上肯定不能出来，咱明天早早就来。第二天早晨天刚亮，我们开车就过来了。我老伴拿望远镜看，说不对，这个大宝没在。然后老董说咱们往前接近吧，往前看一看，我们就往前走。大宝当然没有了，但是蛋也没有。当时我们这心里一沉，这是什么情况？Dong Guijun and his wife continue to search for the eggs. At the entrance to a foxhole, they're met with a grisly scene. 大宝的翅膀还有骨头都鲜血淋漓的在那个洞口扔着呢，这一看，这就是被狐狸祸害了。当时我那老伴更着急，一急之下坐地下就开始哭了。哎呀，那心情受不了了。我们这么多天，结果还没看红好，它终究是没了。哎，你看看这个木点后边呢，黑点这块，这个是不是？啊，这个是。你看我看有一个是，嗯。哎呀，这是是不是啊？是有一个，好，在这活动。拍下拍吧，拍。好。看着影影绰绰的，那这肯定是大宝，但是相隔太远，2000多米，得想办法接近它。大宝这个动物是非常敏感，对周围的反应非常快，拍摄大宝是非常不容易的。它在吃呢，在吃呢。在吃呢吧，低头是吧？对。那这边往前走，别冲了。现在是顶峰，正好。我在你后边。在我后边啊。离我们的拍摄距离，一般的都是在500米左右。再一个，它没有固定的巢穴。所以这些十几年了，我和老伴儿我们俩就是用那个传统的非常笨的方法让他熟悉我们老两口和他交朋友。但是这个说容易是非常难的。再看看，再看看。我们老两口的衣服20天这个外边的衣服不能换。你不能换衣服，你换了衣服就不是你了，人家就他就不认识你了。猫着腰一点一点走，它是一个极难接近的，你站那儿它也站那儿，所以你往前一走那么它也往前走，它就始终和你保持500米的距离。300米吗？够了，欣喜若狂，非常激动，能到这个距离了，而且大宝的姿态当时一看也非常好，很美的，细细的把焦点也调实了，也都行了。这个时候摁上快门，跑了，飞了。神鸟，神鸟，太聪明了，神鸟。太踏实，太困难了。At this time of the year, the great bustard is looking for a mate, so it's highly vigilant. Dong Guijun decides to use a rather crude method to get closer to the bird. He digs a bunker and hides in it, and then waits for the great bustard to show up. He goes into the air, puts the equipment into the air. On the top, my husband has dressed up, gets on the air.这样我就跟着等着，左等右等，等了好长时间，大宝还是不过来。从早到晚我们都一直在草原上，真的很热，特
特别是在掩体里边不透风，一点风都不透，盖着那么多草，肯定是又潮又闷热，心里边也很惦记，寻思怎么样了。老董，嗯，怎么样？没拍着没拍着？没有啊。那你说咱们我也没看着啊，在车上。你说昨天看着有两只在这儿，今天就没来啊。这是怎么回事呢？后来我就想，这大宝可能在很远的地方早都看见我们在那儿挖掩体了，要不然他不会不过来呀。那还等吗？这会儿算了吧，放弃吧。嗯。哎呀，我的吧，这膝盖太凉了，这腿窝的时间太长了。不是这，完了，是窝的时间太长了，太凉了，像针扎的似的。哎呀，这老毛病又犯了吧？来，我给你揉揉。那昨天还有俩，你说今天这一个都没了，咋这么？他是可能是出去找食吃去了。我们每天早晨出去，晚上回来，中午都是在外边。早晨时间特别特别珍贵，来不及吃饭，几乎我们就是每天早饭和中午饭就是一起吃了。先吃。你干啥去？嗯？你不吃了？你先吃，心里着急，也吃不下去。因为他急性子、急脾气的人，有时候就是自己今天要完成的事情，如果今天没办到，他心里不安，特别特别着急，而且情绪特别不好。他急的时候，我安慰他。现在想一想，这十几年也很不容易。没有老伴儿相依相伴，我也不可能坚持到现在。杜淑娴 puts woolen knee pads that she made herself onto her husband. They give Dong Guijun an idea. Early in the morning on the fifth day, Dong Guijun and his wife drive out of the reserve to a herder settlement 40 kilometers away.大宝，那个东西可难接近呢，不好接近，离得特别远。听说是它不怕牛，也不怕羊。这样的话，我们想，你这有没有那个羊皮那个皮袄啊？啊，皮袄我也有，是吧？那个好像披着，就能装像羊似的，它就能接近。哦，要有的话，我们是买也行，进也行，用一用。哦。哦，真是。还这个反着就穿就行了。我要给你披上看看，像不像一个羊？像不像一只羊？啊，可以，这个颜色，而且味道还是呢，我闻着是羊的味儿啊，真是啊，嗯。好，谢谢啊，谢谢啊。嗯，然后快吃吧，快吃吧。嗯，然后我们再给送回来，谢谢。嗯。哎，这回行了，这回呢，大宝不是我去接近他了，是他觅食的时候敢往我这走了，他是向我靠近了。这回终于拍着大宝了。拍了很多。
大宝的知识也拍了不少，哎，像逆时啊，求偶啊，炫耀啊。The couple decide to make their sheep disguise more elaborate, allowing Dong to get even closer to his subject. Recording 回放的时候，哎呀，别提我当时那心情该多高兴了，我那种满足感。那种幸福感，哎呀，真的，真是很难表达，真是。In 2018, after 12 years of ceaseless effort, Dong Guejun and his wife complete post-production on their documentary Waiting in Tumuji. It's then aired on CCTV. 土木吉草原。位于中国内蒙古兴安盟扎赖特旗境内，蒙语意为牵骆驼的人。这里是野生大宝核心种群生存和繁育后代的美丽家园。The documentary allows people to learn about the great bustard up close for the first time, as well as other rare bird species in Tumuji.Not long after the documentary is broadcast, the old couple set off again to the same grassland. And this time, they have a new plan.扔下60奔70了，啊，不管是起早贪黑呀，还是风餐露宿啊，都始终没有放弃。反正也有人这么说，就你们这老两口是够疯的。我们就是喜欢大自然、热爱大自然的人，所以别人看着很辛苦的事，但是对我们俩来说，这种生活方式是我们共同的追求。只要我们的身体允许，只要我们还能拿得动摄像机、照相机，我们就要一直的拍下去。要疯下去，这就是我们的追求，这就是我们的兴趣，这就是我们的幸福，这就是我们晚年所要的生活。